也讲到天气呢，风台也未来，黄sơn河升到甲下海，落雨佮拍入，即个森林的西瓜哦是规个水上。农民讲因的损失是超过5成，也官府这边是呼吁农民就要翕相做证据，起不在海。森林西里这搭西瓜园原本搁一礼拜就会当收成，最近却拄到几落天的大雨甲高温日晒，西瓜短时间内吸收伤侪水分，致使必顺甲水伤。细粒的瓜农讲伊种6分地，损失超过10万。哦，这种食水入去啊？食水入去啊啦，食水吐袂出来啊，无叶啊吐袂出来啊，就害伊啊。这安尼才要成10万年。哦，损失加10万。你即摆落几啊万拢食水落去啊。哦。你食水落去啦，等伊的冰都袂使害掉，日头出来害掉。瓜农表示，即马种1分地西瓜成本要3万，也毋过雨若连续落伫咧溪埔，短时间内无法度排水，西瓜园损失就真严重。针对这个情形，云林县农业处呼吁农民要赶紧通报当地的公所。梅雨锋面过来，那导致我们有些在河床上的西瓜受到淋雨的影响导致有些受损。那我这边要呼吁农民，如果收到西瓜受到受损之后，尽快透过天然灾 APP 做现场摄影，然后留存证据之外，也到公所去通报。农业处表示，无法度收成的面积超过5%，损害程度超过20%，都已经达到天然灾害救助标准。不过影响范围甲损失的金额，即马也在统计，希望受灾的农民赶紧通报，维护家己的权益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